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长烈。3年前，我拍过一期聊赤瓜礁海战的视频，我觉得有必要再讲讲南海，因为台湾问题是我国的核心利益，南海也是核心利益。南海各群岛自古以来就是我国的领土，虽然它们距离我们不算近，距离菲律宾、马来西亚、越南等国挺近的，但是它们的的确确就是我国的领土。有人说九段线都划到别人门口了，为啥还说自古以来呢？原因很简单，在二战结束之前，越南、菲律宾、马来西亚都是西方国家的殖民地，它不是一个国家，没有自己的主权。但我们中国就不一样了，是世界承认的主权国家。早在清朝时期，广东提督就在1909年派军舰前往西沙岛考察，在永兴岛上升起了黄龙旗，并鸣响礼炮，同时对西沙、东沙、南沙群岛进行了测量。1912年，中华民国成立，出版了《中华民国边界海岸及面积区划图》，绘出了南海疆界线，正式将此海域划入我国版图，并向世界宣告所谓先到先得。1912年的时候，南海诸国连国家都还不存在，更谈不上对南海宣告主权。至于距离，从来都不代表主权。例如在地理上，那些岛屿离菲律宾确实挺近的，但是在地理上菲律宾离我国也挺近的，我国总不能以距离为理由宣布菲律宾归属我国吧。鉴于这种历史，世界各大国普遍承认我国对南海的主权，最多是在背后给南海诸国煽风点火，给我国找点小麻烦而已。但是新中国成立之后，陆军强大，海军虚弱，对遥远的南海群岛没有实际的控制能力，遥远的距离成了大问题，这就给南海诸国可乘之机，大量的南海岛礁被非法强占。1956年5月，南越政府宣布对西沙群岛、南沙群岛拥有主权，我国政府强烈抗议，并派出一艘当初日本遗留的护卫舰和一艘猎潜舰到西沙巡逻，并派兵进驻西沙永兴岛。我国台湾省当局也派出了一个连到南沙太平岛驻扎，海峡两地联手维护我国对南海的主权。但是越南没有完全撤退，依然占据了部分岛屿。从此越南和我国关于南海的争端就没有停息过。1987年，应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要求，我国政府决定在南沙群岛永暑礁建立一座海洋观测站，然后永暑礁就成了我国主权在南海的代名词。1988年1月14日，我国海军抵达永暑礁，开始着手海洋观测站的施工准备工作，派出数名官兵驾驶小船登上永暑礁，并插上了我国国旗。当时的永暑礁就这么大，连几个人的立足之地都无法提供。南沙群岛是我国南海主权的最南端，为什么我国宣示南沙群岛主权这么久都不去占南沙的岛礁？因为这些岛礁实在太小了，像这个极具战略价值的永暑礁就长这么大一点，勉强露出水面一个头，其他的都是礁盘，大概1米多水深。这样的岛礁能让大船搁浅，但没有办法让人类生存。你派兵占了，你平时吃什么、喝什么、在哪儿睡觉，所有的物资都要从本土运，代价巨大，就光千里运水都是一个大问题。这种岛礁唯一的价值就是宣示领海主权。但是从1988年1月15日到2月19日，越南海军先后派出船只、人员抢占永暑礁周围的岛礁，中越双方在这些岛礁上形成了对峙。对于中越之间的冲突，我国方面采用的办法是绝不首先开第一枪，然后和平激战。海军计划用这个办法占领10座岛礁。怎么个和平激战呢？所谓和平激战，就是用肉身把你硬生生给挤下去，甚至把你挤下礁盘，彻底落入大海，再把你旗帜给拔了。我国利用和平激战的办法夺得了多处岛礁，然后中越双方在赤瓜礁附近
就爆发了海战。1988年3月12日，越南海军派遣三艘军舰以及117名武装人员，准备对我国南海的岛礁实行非法强占。越南方面的动作被我方发现。13日凌晨6时，我国南充号护卫舰前往赤瓜礁附近，傍晚越南海军的三艘军舰抵达赤瓜礁附近海域，不理会我海军要求其立即离开的喊话，三艘军舰分别在鬼喊礁、赤瓜礁、琼礁附近抛锚。随后我军鹰潭舰、湘潭舰先后抵达赤瓜礁附近增援。3月14日凌晨6时，越南海军43名士兵利用低潮乘小艇驶向赤瓜礁，我海军立即派出58名士兵也前往赤瓜礁。7点30分左右，越海军登陆赤瓜礁，在礁盘东边是43名越南官兵和金星旗，礁盘北边是我方58名官兵和五星红旗。我军向越军喊话，要求立刻退出我国领土。7点50分，我国南充舰政委李楚群带领7名士兵乘小艇绕过敌船，砍断越军登礁小船的缆绳。8点10分，越军开始向我军做侮辱性的动作。8点20分，海上指挥所发出命令，把他们挤出礁盘。随后，中越双方军人展开肉体冲突。鹰潭舰反潜兵班的班长杜祥厚折断了插在礁盘上的越南国旗，反潜兵张清立刻收缴了越南国旗。一名越军举枪向张清瞄准，我南充舰的副枪炮长杨志亮伸出左手抓住越军枪管向上拖，越军枪响，杨志亮左臂被子弹射穿。这一刻是8点47分，随后双方士兵开始交火，越南604船上的机枪也立即向礁盘开火。8点48分，我海军的南充舰开火还击，第一炮就炸飞了敌舰上的高射机枪。9分钟后，敌舰沉没，然后中越双方舰船发生了全面海战。然而，周边某国当局并不甘心他们在华阳礁的失败。1988年3月14日，一场更严峻的武装冲突开始了。3月14日早晨，朝霞将我高高飘扬在赤瓜礁礁盘上的五星红旗映照得分外壮丽。这时，由我502编队派出的守礁分队站在齐腰深的海水里，以守卫着礁盘。7点多钟，周边某国武装船 HQ604、605和登陆舰505号不顾我严重警告，悍然出兵侵犯我赤瓜礁盘。为了增援我守礁分队，502编队立即派出第二、第三批登礁人员。有我们在，就有国旗在，就有国旗在，就有礁盘在，就有礁盘在。宣誓人杨志亮、王可天、洪大山、蒋荣文、洪家柱、黄国平。各部门派回二百航次。赤瓜礁上，对峙双方剑拔弩张。面对荷枪实弹、不可一世的我国士兵，我守礁官兵再次向他们发出严重警告。我国军队竟把我方的一再忍让当着软弱可欺，竟用当众撒尿、笑骂等下流动作侮辱我方战士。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战士们组成战斗队形，迎着某国军队黑洞洞的枪口一步步逼向前去。这时，对方士兵恶狠狠地端起枪瞄准我夺旗的战士，在其扣动扳机的一刹那，我502舰副枪炮长杨志亮眼疾手快，纵身扑了过去。哎，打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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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某国军队开枪。与此同时，其舰船上的各种武器也疯狂地向我登礁队员压了过来。
犯我，我必犯人。我们不打第一枪，但也绝不容忍别人向我开枪。历史将会永远记住这一时刻。1988年3月14日上午8时47分，我人民海军为保卫南沙群岛，在赤瓜礁海域面对入侵者的疯狂挑衅，进行英勇的自卫反击。至于战果，越南海军派出的3艘舰艇被击沉2艘，重伤1艘，毙伤越军300多人，同时俘虏40人，而我军仅杨志亮1人，左臂负伤。照片最中间那个打着绷带的就是战斗英雄杨志亮，无人死亡，也没有军舰被击沉击伤。这里插句题外话，3年前有公知说，你看看人家越南每年都会纪念赤瓜礁海战牺牲的越南将士，再看看我们从来就不纪念，要反思啊。老铁们就说荒唐不荒唐，我军无人牺牲，怎么纪念阵亡的烈士？要去纪念打出去的炮弹吗？拉回来继续说，趁着这股余威，我国又一口气收复了6个岛礁。随后我军在永暑礁彻底站稳了脚跟。不过第一批海军守礁卫士住的是这样的茅草房，战士在永暑礁几乎无立足之地，只有一个窝棚可供休息。我国所有的边疆战士里，1988年的第一批驻扎永暑礁的守礁战士堪称最苦，没有之一。这茅草房根本没有办法住人，别说台风，稍大一点的海风都能给吹散架。于是第二代高脚屋很快就给修好了，这次的环境就好多了，从茅草房变成了铁皮房。但是这样的房子夏天的时候犹如烤炉，假如碰到台风也只能听天由命，没有电，没有信号，什么都没有，连淡水都要等补给船，洗澡更是没戏，用下面的海水洗完澡之后晒干了，身上全是白花花的盐，皮肤很快就干裂了。在这种极端艰苦的情况下，守礁战士坚守了足足半年，一直到1988年8月2日永暑礁海洋观测站胜利竣工。这是一座面积1000多平米的2层楼房，勉强具备了居住环境。这张图片的背景还可以看到当初的那个铁皮房，没有那个铁皮房和茅草屋的坚守和牺牲，就不会有这个海洋观测站的落成。1988年的永暑礁是我国对南海宣示主权的一次重大行动，但南海距离我国实在太远，我海军无力长时间巡逻南海海域，对南海诸国渔船私自捕捞等行为没有实际的约束能力，所以我国提出了一个口号，叫搁置争议共同开发，意思就是你来捕鱼我不管，经济开发区可以共享，但是你不能触犯我的主权底线。在这一原则的指导下，南海局势本来已经趋于缓和了，直到2012年黄岩岛事件。2009年菲律宾以国内法的形式单方面宣布黄岩岛为菲律宾领土，这个东西我国当然不会承认，就好像我国自己立法宣布菲律宾为我国领土，菲律宾也不会承认一样。但是自我感觉良好的菲律宾觉得他自己宣布一下黄岩岛就是他的。2012年4月10日12艘我国渔船在黄岩岛附近进行作业，突然出现的菲律宾军舰对渔民进行了堵截和抓捕，我国渔民被菲律宾军人扒去上衣，在甲板上暴晒的照片瞬间引爆我国媒体，引发全国性的舆论声讨，我国政府立即采取反制行动，一方面进行外交干涉，一方面派出船只抵达黄岩岛现场。为防止菲律宾的挑衅行为，我国船只留守黄岩岛，并开始实施实际管控。我国长期以来的搁置争议共同开发的举措本是好意，却被这些南海诸国视为软弱，他们认为我国对南海没有实际控制力，我国不抓捕他们的渔船不是什么共同开发，而是没能力抓。既然南海诸国不愿意共同开发，
那就别开发了。从2012年黄岩岛事件开始，我国开始大规模的对南海诸岛礁进行实际控制，以彻底断绝周边某些国家不切实际的幻想。老铁们，怎么实际控制呢？我们刚才看到永暑礁就是一块礁石，最多只能立个界碑，海洋观测站也住不了几个人，这上面没有办法驻军，更没办法停靠军舰。所以从2014年开始，永暑礁成长计划开始启动，我国打算让永暑礁变成永暑岛。怎么造岛呢？是不是从大陆上派出货船把沙石土料运到南海礁盘之上？当然不是，这种办法在海岸线上还行得通，要是在千里之外的南海进行填海造陆，成本极高，效率极差，施工要花费数十年，工程造价更是个天文数字。按理说我国是造不出人工岛的，但是我国有天津号。天津号是亚洲第一世界第三的庞大绞吸式挖泥船，它具备吹填造陆的能力，具备强大的绞刀头，可以轻松地绞碎海底的岩石，然后把岩石和淤泥一起吸上来，直接进行远距离吹填，吹填距离最大可达6公里。而我国最新设计生产的天鲲号吹填距离甚至高达15公里，靠着高压泥浆，这边在海底吸着泥，那边直接输送到15公里之外，这种造陆的效率能不快吗？在8个月的时间里，天津号总共为南海5个礁盘进行吹填造陆，其中永暑礁的陆地面积达到了惊人的 2.8 平方公里。老铁们注意，是 2.8 平方公里，而不是 2.8 平方米。原来立足都困难的礁石，现在已经变得这么大了。而马尔代夫的首都马累也只是一个 1.5 平方公里的小岛，居住人口达到10万人。2.8 平方公里差不多相当于110艘尼米兹级核动力航母的甲板面积。而且这是人工岛，是不可能被击沉的，属于不沉的永久性航母。经过5年的建设，在这 2.8 平方公里的人造陆地上，各项基础设施已经全部成型。现在的永暑岛上面有居民1000多人，很大一部分是渔民，岛上有各种生活设施，医院、足球场一应俱全。2016年这里还配备了4G 基站，守礁战士还能在上边种菜。随着基础生活设施的完成，女兵也第一次出现在了永暑岛上。2019年中旬，永暑岛军用设施建造完毕并移交我国海军，设施里包括一条3000米长的跑道，可以停靠世界上最大起飞重量的波音767飞机。为了验证这条跑道的质量，军方还特地征调了海航的客机来此试飞，途经此地时，空姐都忍不住拍照，留下了这个瞬间。对于我国在南海大规模填海造陆的行为，西方国家提出了强烈的抗议。由于这是我国领土，他们也不好说什么，只能以破坏环境为由进行指责。对此，我国外交部发言人洪磊回应称，中方岛礁扩建工作采用自然仿真思路，模拟海洋中暴风浪吹移、搬运珊瑚沙粒等生物碎屑，逐渐进化为海上绿洲的自然过程，其对珊瑚礁生态环境体系的影响是有限的。中方有关建设活动完成后，将大幅提升有关岛礁的生态环境保护能力，有关做法经得起时间的考验。老铁们，什么意思呢？翻译过来就是，这些岛本来就会长这么大的，我们只是加速了这一自然演化的过程而已。再翻译一下就是，我们不是生产岛，我们只是大自然的搬运工，这其实是大自然的鬼斧神工而已。而对于大规模填海造陆的目的，我方回应，我们没啥目的，只是守礁战士生活条件太差了，我们给他们改善一下生活条件而已。对于我国的行为，越南很不服气，你不是自然仿真吗？我也可以啊，你能造岛我也能。于是越南也开始了
大规模的填海造陆工程。不过越南没有天津号，他们采用最原始的办法，人拉手扛，用最原始的办法进行填海造陆。越南工人加班加点，连夜施工，人工造岛。这些岛礁离越南确实比较近，所以他们可以这么玩。但是这么玩真的有效吗？事实证明，在陆地上或许有效，在海洋里真的没啥用。越南人辛辛苦苦造了两个岛，总共才 0.24 平方公里，还被一场台风给吹走了。2015年一场台风过后，越南的人工岛就只剩了个残渣。老铁们，我国的永暑岛 2.8 平方公里只是第一步，在我国的规划里，要把这个岛一步步的建设到108平方公里那么大。这个面积让越南感到绝望，但是我国有天津号，这并不难。除了永暑礁之外，我们还种了六个岛屿，分别是美济岛、赭壁岛、华阳岛、南薰岛、东门岛、赤瓜岛，我们称之为南沙七岛。其中美济岛和赭壁岛、永暑岛均已经建成了机场，美济岛更是成为最美丽的南海之心。为啥叫南海之心呢？因为这个岛是按照心的形状进行设计的。老铁们，别看这只是一个环儿，这个环儿可宽了，上面可以放机场的，更别说导弹发射架了。那么造这些岛有用吗？当然有用。有了这些岛之后，我军就可以常驻岛上，对周边海域形成实际控制。而根据国际法，岛屿周围12海里属于领海范围，200海里属于专属经济区范围。美国军舰一旦进入我岛礁12海里以内，我国就有权将其驱逐。在这些不沉航母上，我国目前阶段建造的都是和平设施，但如果到了战争时期，只要不惜代价，短短几周时间，以我国基建狂魔的能力，就能让岛上大变样。以前我国对南海的口号方针是搁置争议，共同开发，但自从这些人工岛落成之后，这个口号我国再也没有提过。外交部如今每天挂在嘴上的就是自古以来。既然南海诸国不愿意共同开发，那就别开发了，这里都是我国的。我们回头再看看永暑礁曾经的样子，是多么的渺小可怜，而如今它已经堪比110艘核动力航母的面积，未来还会更大。永暑礁在慢慢长大，我国也在慢慢长大。永暑礁最开始的样子恰似新中国刚成立的时候的贫穷，而如今永暑礁的样子恰似我国发展70年后的强盛。南海是我国实力的试金石，穷则搁置争议，达则自古以来。祝永暑岛越来越大，祝我国人民越来越富裕。